俗道，早上吃好，中午吃，晚上吃少，能赏我的患病概率和延长命，些都是有的。而且中有一句老道，晚上吃一口，活到99，俱然有科医不能，但是是我几千年出的时，所以晚上少吃是我身得越越好的。很多人因工作繁忙，根本法安心的在家吃枣，不是路上走着吃，就是接解。正的是枣不要吃好，也要吃，否食胃癌等多疾病都深。下面我日常吃枣容易犯的三：一、用油油早餐。在北方，豆配油油是很多人的，其实很不健康的早餐搭配。在油高炸油过程中，脂肪含量增高，素也被迫，同容易生致癌物。即使是一天一油，炸出的油也是高脂肪、低生素、低物的食物。再加上中油脂的豆，深的油脂入量就重超，深留下很大的再危害。如果长期食用引肥胖等其他疾病，所以像油一的高油炸食物在生活中是要少吃好。二、早餐在街流商，多人了方便省事，都在街的早餐，而蝎子大多在路，不生见差，安全患也大。食品包密厂董金指出，大多早提供的速带量，不过如果高食物入，其中初化物和一些重金成分有致癌危。三、长期不吃早餐。有查室接近90的时，患者平日都不吃或者不虑的吃枣，阴囊是存汁的锁，食后囊始收，汁被排放到道中，助消化食物。如果不吃枣，囊不收，汁就一直存在囊中，长了就换食。提醒大家的是，即使只喝一杯牛奶，吃几片包，也可以把囊留的大量汁排出外。所以大家是每天拿出几分吃一枣吧。四、早餐常吃菜。菜与品其中的含量是不容忽的，其他的有肉、罐、泡菜等含量都很高，长期入始终的透失去平衡，而致高血胃癌的生。另外有一物也是不容忽的，就是香酸。菜品如果放置的长了，就生深有害的物香酸，食用多了很容易生中毒的象，出心、吐、胸、呼吸困、蹄子、躁不安、坐不住等症，重的可能危及生命。民以食天，早更是一天中最重要的一餐。早餐吃食想必是很多人的，既要吃好，也要吃。早餐吃得好的，一天的精神自然很好。而如果早餐不吃，那整早餐或很熬，同也影你的精神，也胃不好。今天大家分享一早晨面的做法，筋道，味道美，洗的你也可以一下。一、先把切碎，放入一小把芹菜，家有芹菜的也可以放香菜的。二、再放入一小紫菜，加一勺，下倒入碗清水，大火。三、水之后，舀勺把食材一下，火打入一旦。四、蛋凝固以后色白，在中小火煮三分，下一小把，之后一次清水，再次煮三就可以出了。五、放上煮好的荷包蛋，再淋上一些香油，早餐面就做好了。你需要知道以下几食物也是不合早餐吃的。一、冰料。早上起床之后，胃是宜脆弱的，如果突然喝大量冰的料，度相差太大，略刺激味道，致吐性。醒胃最好的方法就是喝一杯大概200毫升的水，有助于醒胃，也有助于道的清洗。二、梨。
离寒有酵素，空腹吃味，其成分必在吃完后才能更好的被吸收，而且后吃灵能助消化。三、香蕉。香蕉中除了含有助眠的，含有大量的元素，若空腹食用，使血液中的含量突然升高，而是引心功能的敏感元素之一。早餐必以上三食物，我建议早餐量要做到以清淡主。早餐过于油造成胃的，致高血脂。早餐是比和清淡但全面的食，量少入油炸食品。有的人早餐喜吃油，建一次不要吃太多，量一周只食用一次，才能使你的身更加健康。